由曼伦商贸有限公司主办的 Shift and Move Free 品牌推荐会在南加州举行。出席当日推介会的有圣盖博士市议员廖清和、美国商务部少数族裔经贸发展局帕萨迪纳大使暨美中交流促进会主席董福兴，以及陈恒嘉基金会主席陈义芳等各界代表，与众多中美代购从业人员一起体验了该品牌推出的新产品。现场总计参与人数有超过200人。It is a very, very big brand in US, and we have had an excellent opportunity to take this brand to China, and we have got very good feedback from Chinese people. It is the leading joint care brand in China, and we are very happy to engage with Chinese people and spread the education on joint, and also bring the latest products and the best technology to Chinese market. 此次推荐会充分体现了品牌面对面的精神，由专业人士直接说明 Move Free 产品的特色与使用方式，从 Move Free 红绿蓝白瓶一路介绍到 Shift 其他品牌，如 Mega Red 磷虾油与 DA 益生菌等。与会嘉宾纷纷表示受益颇丰。因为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中国的消费者在很多渠道，包括很多品类上是没有办法买到世界上各个品牌和国家最优秀的产品。那我们作为立业士也希望通过更多的渠道和更多的我们的朋友来帮忙，可以让我们更好的产品来服务更多的中国的广大的消费者。据了解，本次推荐会旨在将 Move Free 这样的产品推广给代购群体，为国人提供更多购物选择的同时，也为国人的关节保健尽一份心力。下一步将持续将产品推广给在美各州从事代购的国人，预计未来将有更多的代购从业人员愿意投入关节健康 Move Free 的行列。凤凰卫视11记者林汉琴洛杉矶报道。